CP 打头阵带来夯曲，天黑请闭眼。甜美女神 Kimberly 陈芳宇穿着一身酷辣，演唱成名曲《爱你》，掀起美好回忆杀。陈势安接着上场，边唱边和台下粉丝互动，更比出爱心融化，不少迷妹。日本流行教主卡莉怪妞一登台超吸睛，舞台效果十足。Are you ready, guys? Make some noise. 压轴登场的南韩团体妈妈木成员华莎一开金口，让气氛来到最高点。最浪漫的音乐节22号晚间在梦时代登场，连续三天有台湾、日韩歌手共30组轮番上阵演出，用歌声陪大家度过这个周末夜晚。华视新闻的王淑芬高雄报道。Hello， 我是庄慧琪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